为什么说这个镜头就连上帝来了都得看完再走？随着托尼满脸愤怒地合上面罩，下一秒他直接冲天而起。而托尼之所以如此愤怒，是因为他发现在没经过自己允许的情况下，公司的武器竟然被贩卖给恐怖分子，肆意屠杀百姓。等他前去讨要说法时，却没想到自己早已被踢出了斯塔克工业。既然无法阻止罪恶肆意横行，那他便选择自己化身正义，给予罪犯最沉重的毁灭。眼看罪犯举枪就要射杀孩子的父亲，危急时刻，托尼以极其帅气的姿态降临。看着罪犯不知死活地朝自己开枪，托尼仅一拳，罪犯便瞬间被打飞。而最新版的马克3号究竟有多强？在托尼的掌心炮攻击下，无数罪犯瞬间丧命。可正当托尼准备继续行动时，却发现劫匪已经劫持了大量人质。见状，托尼缓缓放下了手，难道他还是无能为力吗？这样想你就错了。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平时刷不到蹲坑刷到爽系列，我是牙刷解说。今天我们来讲漫威的钢铁侠。随着战甲的瞄准系统锁定5位罪犯，下一秒罪犯被成功击杀。看着与父亲紧紧相拥的小男孩，托尼并没有就此离去，反倒一拳打穿墙壁，将二头目一把拽了出来。原来托尼早就发现了躲起来的二头目。He's all yours。随后托尼立马飞往下处战场，不料却被一颗导弹命中，径直从高空坠落，狼狈地从坑里爬出。虽然这一击没有对托尼造成实质性伤害，但眼看对方还敢开炮，托尼直接反手朝对方发射了一枚炮弹。之后他无视周围不断射来的子弹，因为他今天的目的只是为了摧毁自己研发的武器。随着掌心炮发射，导弹应声爆炸。这时赶来的大头目看着满地狼藉，发誓要让托尼付出代价。可惜托尼早已消失不见。然而就在返程的路上，托尼的战甲被军方锁定，看着战机朝自己袭来，托尼既不能伤害对方，又要躲避射来的子弹。尽管托尼疯狂躲避，却也意外导致其中一辆战机损毁。好在最终托尼及时联系了罗德中校，这才避免了与军方爆发冲突。另一边，奥本看着电视上的报道，立刻明白这一切肯定是托尼所为。同时，那位头目因为收集了托尼在山洞制造的马克1号，于是立马联系了奥本。看着眼前的战衣，头目说道：“这种战争利器只需10几件就能统治整个世界。”他表示可以交出战衣，但条件是奥本回去批量制作后需要分他几件。可奥本怎会给自己留下隐患？随着他打开一个小型装置，头目瞬间无法动弹。Technology。解决掉头目后，奥本走出营地，随即下达了相关指令。奥本这边顺利拿到了制造战衣的数据，另一边刚脱下战衣的托尼也决定要和奥本正面摊牌，但眼下他必须先收集证据。于是他让小辣椒偷偷潜入公司，复制奥本贩卖军火给罪犯的相关证据。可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奥本不仅将军火贩卖给罪犯，就连当初托尼被绑架的事件也是奥本一手策划的。You did not tell us that the target you paid us to kill was the great Tony Stark. As you can see, Obadiah Stane, your deception and lies will cost. 并且小辣椒还发现奥本已经在秘密制作钢铁战衣。见状，小辣椒连忙复制文件，不料就在这时，奥本却突然走了进来。一瞬间，小辣椒慌乱不已。好在奥本并未发现异常，等到小辣椒走出办公室后，奥本才察觉文件已被复制。看着小辣椒与神盾局的人一同离去，奥本知道留给自己的时间不多了，于是他立刻找到科研团队。因为团队一直没能制造出驱动战衣的动力源，奥本当场大发脾气。Tony Stark was able to build this in a cave with a box of scraps. Well, I'm sorry. I'm not Tony Stark.既然自己造不出来，那就只能去托尼那里夺取现成的。随着奥本使用神经麻痹器，托尼瞬间动弹不得。紧接着，奥本取下了托尼胸口的微型核反应堆。可反派往往死于话多，奥本不断嘲讽托尼：“
并且没有直接杀死他，因为他清楚没了反应堆，托尼最终也会被体内弹片夺走性命。可奥本万万没有想到，托尼的地下室还存放着一个旧版反应堆。随着托尼用力砸碎玻璃，他得以死里逃生。托尼迅速穿上战衣，随即一飞冲天。但由于旧版反应堆并非为飞行设计，且能量仅剩 48%， 托尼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可眼下也没有别的办法。另一边，小辣椒将文件交给神盾局后，便带着神盾局的人准备抓捕奥本。随着肛门被炸弹爆破，一行人来到奥本所在的区域，却始终没有发现奥本的身影。就在众人疑惑之际，下一秒，好在凭借体型优势，小辣椒才勉强逃脱。他立刻拨通托尼的电话，可不曾想，奥本竟驾驶铁霸王从地下钻了出来。眼看奥本就要射杀小辣椒，危急时刻，托尼及时赶到，强大的冲击力直接将铁霸王撞向路面。然而在体型上，托尼的战衣远不及铁霸王。经过一番交锋，托尼根本不是对手，被奥本如同拎小鸡一般丢飞。随后，奥本朝托尼发射了一枚导弹。好在马克3号防御力极强，托尼并未受伤。眼看肉搏占不到上风，托尼决定智取，于是果断驾驶战衣向高空飞去。可没想到，铁霸王同样具备飞行能力。随着飞行高度不断提升，能量不足的托尼最终还是被铁霸王抓住。不过托尼却丝毫没有慌乱。A great idea, Tony, but my suit is more advanced in every way. How'd you solve the icing problem? Icing problem. Might want to look into it. 随着铁霸王坠落，托尼的战衣也即将耗尽能源。就这样，托尼摇摇晃晃地向下坠去。好在有惊无险，成功降落。可就当托尼以为一切已经结束，准备脱下战衣时，没想到铁霸王并未死去。见状，托尼还想发起反击，可一开始托尼就不是铁霸王的对手，更何况现在能源快要耗尽，眼看托尼就要被活活挤死。危急时刻，托尼启动了燃烧弹，这才获得机会躲了起来。深知自己不敌对手，托尼联系小辣椒，让他在关键时刻引爆反应堆，以此炸死铁霸王。随后，托尼发动偷袭，从背部扯坏了铁霸王的视觉系统，但自己也因此被狠狠丢飞出去。虽然失去瞄准系统的铁霸王无法精准攻击，却也让托尼意外挂在了反应堆正上方。这时，小辣椒也完成了引爆前的最后一道程序。可托尼正处在反应堆上方，一旦按下开关，他也会随之丧命。 Just do it! Push it! 随着一道光柱冲天而起，托尼瞬间被击飞出去，而铁霸王就没那么好运了。在被电晕之后，他径直朝着反应堆坠落，伴随着剧烈爆炸，铁霸王就此消亡。托尼则幸运许多，除了受了些皮外伤，并无大碍。事后，托尼召开了一场记者招待会，准备对这一切做出解释。起初，托尼本应按照准备好的说辞，证明自己全程不在场。可这时，托尼却转念一想，下一秒，他说出了一句震惊世界的话 I am Iron Man. 至此，整部电影就此结束。其实看完这段才明白，托尼压根不是天生的超级英雄，以前就是个吊儿郎当的富二代，直到亲眼看到自己造的武器祸害老百姓，还被身边最信任的人背叛，这才彻底醒悟过来。战甲只是给他加了 buff， 真正让他成为英雄的是心里那份看不惯罪恶，想护住普通人的本心。就算自己不是铁霸王的对手，就算战甲快没电，可哪怕豁出命，托尼也要阻止铁霸王。而最后那句我是钢铁侠，真不是托尼耍帅装酷，而是一个普通人敢扛起责任、硬刚黑暗的勇气象征。说白了，英雄哪有什么天生的，不过是看清了世道险恶，还愿意站出来保护别人而已。